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帅。都知道呢，我的院里有一个鱼池啊，里边的水特别干净。结果呢，就在这阴天的这几天，结果垃圾爆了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个，都是一些，哎呦，已经过滤这个系统已经崩溃了。来看一下这个，让我们看一下，全都是泥浆啊，过滤系统好脏啊。这里边能干净吗？这沉淀的这都是一些垃圾，我们这个鱼塘啊设计的一点都不合理，所以呢，今天呢，我就想来一个大清扫，而且呢，我发现这些里边还有一些神秘的东西，到底是小龙虾呀还是什么？这边我的小龙虾也活了，但是你看这些油的这些小东西，一会儿呢弄出来咱看看，是小龙虾还是蚊子？你看一层。一会儿我就开始把东西全部清理，你看那鱼那边都看不清了，看那边之前特别清楚，现在的鱼都看不清。一会儿呢我弄完之后让大家看看恢复原来清澈的样子。来，开干。你看鱼，由于清理的时间较长，天也黑了，今晚就先不给展示了，明天给大家看清理的效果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